元。有没有不要辣的？要不要？我那个可以辣的。微信收款9元。微信收款10元。来点香的。香菜没有不要的。30元。圆通都要。也不要辣的呗。放一点点。来烤冷面，一会儿来一起，不放辣椒啊。对。微信收款9元。一会儿来一起。做9块钱。你别扫，你别扫，你别扫。没有不要吃的啊。咱家是说白车咱家不是说不人吧，白车不了。一斤拉倒，不有啥东西。我再订2年也没事儿。不可惜，去我这2年这么讲，到旁边订不了。到旁边你还得订个5、6年。我可订不了，1年我都没得订。微信收款9元。都订不了啊，人家都没人了。我说你俩一直在旅游，在旅这2年呢，说我俩都成老板了，我还旅不了。没有茶。该放手机就放在手。多，小伙儿的，糖的。微信收款9元。啊，我要就是多加点醋，多加点圆通。这一个要不要辣的？这给我拿点。一个。9块钱的。9块钱就拿。正常的啊，你是啥样的？他们2份的。有吧？这不辣的。我一个人。1斤的。我这多葱啊！这给你啊。都是这葱的吗？好，谢谢。